来让四十年代平台家有三个说收嘴光鱼肉铺鱼肉上海鱼的神鱼肉来当中光鱼肉是定的一个行业工位成立于乾隆四十年来让同治四年与也是张某日飞重新正经而且为白子一张写哦叫女在写哦当中光圣经与谢谢清为欧英在这个澡堂里向都够诗给为这种地来让西门啊对麻子一块泥种地假使个情况如果是十四一三我里向穷细特子马夫气粉地那可以葬在个泥种地那去家庭困难为之五十得一百个大洋逢年购债可以去领三担四堆米一家守卖至今当一个汪玉荣有一个规矩不允许女的女人登台献艺因此个两个女艺人被逼无奈只得自家另立组织起名为普玉荣普玉荣里向与范世钧徐锡悦、朱锡金、王仁芬等等，上海还有一个座叫沈玉座，沈玉座人还不少，其中有李伯康、朱伯勇、朱亚良、沈小芳、陆凤祥，各个五家头称之为四定氏一整两。只要在1945年抗战胜利。那么呢三座合并所有的平台艺人统统并进光玉座当时光光玉座名气在下说是真宗那苏州市中心有名过真三门的南面西门那第一天门门后门是真之龙从第一天门进去更一个小天井啊就是三王殿当中供的三王菩萨随着你十四艺人的祖师从此呀，每个行当侪有自家的祖师呀。来讲中央那个祖师叫神农氏，那么理发行业的祖师呢是关云然，戏曲家的祖师就是唐明王。那么你十四个祖师是啥人呢？是三王。那么三王是啥人？三王叫侯太白，你是故宫大夫的儿子。故宫大夫啊，你是上任水王水后的一个主人。而且他爸是长子，有机会继任王位。但是他爸气量大，三年王位离开中原门，来得至后地。后地们就是苏州一带，你像当地人一样，浑身这支斗头发，表示永远不再回中原了。专门苏州一种叫凤仪的水台出啊，到宁远西这个地方讲故事、讲历史。我又讲得了津津有味，为声为色。那这个就是你平台啊，在牛市的上台。后来大家为之纪念三王、三娘王位的美德，所以称之为三王祖师。每年的正月十四、十月初八，随时的一个诞辰，所有诗人在定义一天，光玉如啊要举行席位，并是音乐会堂们以之纪念。穿过三王殿，后头有一只大天井，中间老虎子拍坐尸的，挨打一马里去，才是落地战场。跨进战场当中，摆着许许多多口碑，周边是方台子，披戴天井，面露白袍，搭好一只狮台，走廊向吃茶，下半日是诗人，吃茶是十四艺人的座位，吃茶讲赞的场合，平常人不多的。40个十四艺人，12个诗人老板，一到年底哪么热闹？码头浪向十四先生通通围住来，上座位要某200个人，吃茶吃点心啊，谈天说地呀，哦哟，开心得不得了。那么有两个上座位，特别是都相当于一十读书的，上座位是有风度的，追到台子边了，哈啦，靠背痛开。身浪向大衣脱下来，定是衣帽架浪一裹，那么追过来，擦擦，身体受定。那后山浪向阿姨坐不坐，被马上送上来，捏个毛巾盖上来，门内吃啥个点心？
留下来嘛，安贞兴的面呀、汤包啊、河源的生煎馒头呀，通通会得送得来，哦，啪盘一落。但是有两个大众呢，底薪欢喜自家打得来的，手里像脑子大饼加油的啊，有两个么欢喜加两块黄皮肉的猪油干，还有个公手里像托子刚刚出笼个肉馒头呀，个人受爱。那么市场老板呢，吃茶的是次要的，主要是要来领领行情，要来看看看。哎呦，搿当时么回勿来了。哦，搿当时嘛，慢慢接了了没出来，可现在大多数当时侪是怀念大相当走的，副部长、副搭档啊，现在讲起来侪是定金，请先生喝生意忙得不得了。好，今在光裕路里向是热闹非凡，所长及石兵长，特地拿苏州地岗里向搿点相当侪喊得来，上茶会吃斋茶。啥体嘛，莫得要拿苏口镇朗向李凤春搿桩事体，搭大家做一个通报。哦，搿些辰光勿得了个，苏州地岗那个相当都不够，像周玉瑞、徐云芝、朱家生、韦菊清、朱一良、石家翠等等等等，石县长还去哪里喊得来个？啥体嘛？得些辰光，关键里社会浪向，拿冯春搿桩事体要解释清爽。包括冯春个阿只要喊麦，外甥囡孙一姨，侪来个。三凤分来，为啥嘛？因为搿桩事体因利而起啊，出得人肚里难过来尴尬个，所以三凤分来。陕西站，啥么一个的？锅炉里向十五顶门，陈德子个头，倒上了后香烟。所长一口门，哎，人带着粗不拉肚子，立起身来。这个诸位大众，大家醒醒，大家醒醒啊！啊，在场所有的人一听嘛，哦哟，所长开口子，大家在了那听，包括两个大相当，十七子耳朵们听里了啦讲。诸位，最近啊，辣辣苏口镇浪向发生一桩惊天动地的大事体。我们个三班英雄叫李凤春，被了东洋人枪毙脱子。搿么两桩事体呢？李凤春辣辣苏口镇浪向失事，生意卖黑，所以准备写一封明信片去寄拨了余家良。明信片上写个逃兵上写个营世界一批大海，那么这个营世海呢，随时刚设施个三亿海，非得走某把，唯有可能走两把到三把，这个大家在动的三年题目是一把，我们懂啊，这个是行物，你去寄个张明信片的辰光，路过单个平房书案，到里向去问一问，因为这个平房书案里向，陕西张大志两个女徒弟上失事，有两个写这个啊噻，陕西张立达、李凤春失事了，西门一个门堂子里向进出的，隔壁乡里，啊，那么再说，陕西张是长辈，李凤春是小辈。去报考正经长辈买正常完全应该不晓得到平房书上去问一问，哼，问出事体来着，搿张明信片啊忘记脱了平房书上里个，结果呢搿张明信片拨了个日本翻译官姓丁，丁翻译拿上着，谁拿张明信片去交拨了东洋人，这个李凤春是啥个套路，有接待新四军努力做起来了，所以这个枪毙他个人，那么大家在动了呀，坟地吃了个八字浪呀，一把两把，这个李凤春啥个新四军有接待个啥个八张的班长，真正一会东洋人这个是来杀无垢，陕西长作为一个南宁人啊，在我看起来就应该自甘奋勇，在东洋人门前去解释这个八字啥个意思，
内府是不晓得，但是据我晓得，县长气概，但是你气质，你去假设的，还是去敷衍一个，还是去打神主的一个，这个大家不得而知。那么今朝县长来的，冯村阿姐啊，外省人才来的，大家在自家人关起门来讲闲话啊，弄弄大家喊得来的目的，就是请诸位对该桩事体来评判评判，看看大家的看法，谈谈大家的意见。那我相信，现在辰光国难当头，你到大家侪是有良心的。为什么你大家在涉事个当中，才晓得涉事？讲起来是讲曲终结下，唔不伤人口，做自家的房骨头啊、马骨啊、后脊椎骨呀，唔不人肯做的。阿对啊，我今朝有点激动啊，闲话多少点子？今朝不是我一家的讲，顶主意啊，也听诸位大家来发表意见。你到台台看啊，个主位，你到刚刚看，刚刚看啊。你所长闲话刚刚说完，旁边台子上向立起来个人，抓你们识读书的叫余家良，离得李凤春顶顶要好，我搁是在一个门堂子里向相的，识读书的了。台浪向金大十座，台下头江山，喉咙三如乌沙沙，还是咬牙必搏。哥哥，各位前辈，各位同学，我先来发言。哎，江亮，没喝，哥哥，你别激动啊，你得慢慢些讲。哎，李凤春年纪轻轻，那老师可以出自这样的事体，凭良心讲，我心里向蛮难过，因为你搿只明信片准备写拨我个，虽然也是他们三哥。死在了我身上的，今朝我不认不认，我谁要认石县长？哎，你不要怪我对待石红人民不礼貌。平常我到冯村，当然是在一个门堂子里，看见呢叫那阿叔个。但是冯村在那市区，当然同我的出自这样的事体，我当然门上难看。你聚集那个桩事体上，你百亿之上的国税，嘿，是那个浪不来子。啥体么？余家良有个毛病。人不激动的，不激动讲闲话蛮好，一激动了，接着闲话就啰嗦，十句闲话句句不怕用上。我讲外语下达的叫真家伙，棒棒真家伙，龙龙真家伙，一日天要讲几百声真家伙。现在说这个浪向激动的，一激动我毛病来着嘛。啊，石县长哪个家伙？我想来想去，冯村办的哪个家伙么？真的真家伙。那么呢，日本翻译的家伙还是真家伙，东洋人还是真家伙，是不是事业惨败，我也想不真家伙那个真家伙。我听得两个大众都要有点混的这个，这个玩真家伙是啊真家伙，事体没法讲。哎，教练，啊，你这个真家伙么？听得你还有点真家伙。大家在真家伙个做呀？各位前辈啊，你想呢？你是说是个呀？哪有惨败呢？你想？各个十日天外一跑，老祖宗传下来的规矩，十里外总是大兵街，真的是东国传了家门的，还是真家伙了。你才刚刚出出头，马上来个路浪向去，我越想越真家伙了，真家伙。各个事体不在清爽过，肯定是东岸血多了，相公才杀了，家得三人嘛，真的真家伙。所长、陈兵长听得该当嘛，立起身来，哥哥。诸位啊，我觉着江亮讲闲话有点激动，毕竟年纪轻了。门前两句闲话讲得蛮有道理，但是后头两句闲话呢，有点过头子啊。啥个同行没啥个思想在杀，只要得杀人，搿种不可能的，会不注意的该种题目。但是同行之间，互相妒忌，搿个事体是有的啊。葛末留下来。上面再讲他两句，发表发表你的意见看啊！来来来，讲两句啊！今朝李凤春阿姐李亚梅还来，一来呢，那让发坏评，那么艺人之间嘛，心里向难过了，一见那让出暗眼里，回过头来对石县长看看嘛，周年对石县长，今朝嘛，你无论如何要讲讲明白，你看呢？余家良这样两句闲话，这样顺德子个头，那让吃香烟，那个后洋功夫到手里喝了嘿。现在听石所长一讲，想想蛮好。我兄弟个桩事体呀，我倒要听听看。大家哪说法？叫余里木里么出了众人之力，
所以那辰光当中搿张台子浪向立起来一个人，六十多岁，衰长的样子，两只眼睛炯炯有神，一位王爷。啥十四岁上有王爷个，是甄子他个太王叫韦觉卿，嚯，一代都相当。这两上甄子他呱呱叫，二十年代称得平台家个坟上有，而且这个投资都神佛山才是相当，像沈九、谢谢琴啊、韦厚英，包括沈西安啊，还有这个谢谢飞嘞、石小华嘞。包括现在的有限量各部分才是你的投资都是来了六十多岁德高望重，想起这个龙骨最过来的是西藏边了这个西藏你们见面的黑我一声阿叔给我们不是说今朝也告他那两嗓子奉承这个仙女是好的娘十两三十八块钱对我们两年人也是真金得劫，阿是，这个黑个仙女，我这里里把那东洋人枪毙他，啊心痛了不心痛，在我看起来么啦，冯春山姑娘你争取他的香山房去，傍着自个秋露娘，先生，你刚刚看，这桩事体，你走得阿上路来，不上路，比那像个余家亮都有错出来的。哥哥，就听了点，你当地是太王，哎，这两句闲话讲大有道理了。这西藏是不是这样想的？不过你讲放弃么？办这个曲洛桥，我觉着个李凤春办这个比曲洛桥还要去曲切的，这个真家伙。哎，那么李五来，我五来讲他两声啊，啊哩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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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啥人家？那刚刚还我们爹喉咙着呢，大家听声音就晓得。光裕禄的大相当徐文质先生今年四十四岁风华正茂红得发紫的当口现在辰光立起身来嘛哎哥哥家里哎哟云芝啊说哎连我来听我啊还要来讲他两声哦哥们大家听听哥哥你云芝啊说要发表感激的啊我问了这样啊冯春的张子体我想让我们三小当中当朱文水四大才子啊，才是偶像帮成了一合的哎。那么偶一大中之间，把大摩头浪向马仔仔一进一折过，想着两个是顶顶重要的义气呀。
进来一头接汗，得蛮好，大家侪讲你唱是浓味的，对关。不过今朝你看娘，你搿种场面是三哥辣辣吃江茶的，你唱得这个浓嘛，不像江茶这么真家伙的。哎呀呀，家亮，嗯，我们个爹的是这个浓的呀，哎，那么我习惯了你这个。哎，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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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本来一喊嗓子嘛，喊起来一个人子，边浪只台子上立起来一个四十多岁。英哥哥粉追追杀人追牛人四生一代一代都相当青东东追过来的是西藏逼了西藏哎我平常也叫他那些咔咔七七个哎呀送两份红狗米空那么今天我心里想有后子那三哥子呀，玉森林里向这个乐物嘛，今朝也借由他那两三只，啊是。是我讲的闲话，啊对了不对？那啊应该了不应该？啊是。边浪向个余家亮得又要出出来了。玉瑞伯伯，那个闲话我讲得千真万确。哼，出自这样的事体，还要谁谁旁观，还是个老泥人，这个真家伙，那个真家伙。哎，家亮，玉瑞讲得不错，留下来我。还来讲他两声哦哦这个你加深说加深说来来来来来抓人唱雨天的宗师朱家声是一声朱家声嗓子特别好对昆曲与泥居唱出来似真腔圆我告诉个好好是一声来和人而且你有个习惯动作就是刚海无辰光了竟然这里呼吸大一点的来呼个哥哥留下来啊
侬来发表两句。这我看上去李凤春搿桩事体呀，阿好有一笔，塞给我陆金手里向的周玉文。前脚刚刚出风头的老白马飞奔了，留下来马上就马身头客，真正有点作孽。江神说啊，我虽然是读读书的，但是我晓得呢，你唱两首个花腔，花是这段花格。没错。但是今朝这个上个复式的，你唱花腔的呀，这个真家伙。哎呀呀，教练。啊。我们也没复唱啊，也唱是要真腔要有。为一是真腔有，我说你这个真家伙，那个真家伙。所长听得该当的。这个。诸位啊，刚刚各位在讲这番啥闲话，讲的侪有道理。的的确确，我今朝侬大家喊得来个牡丹，就是一群大家团结一致。我们呀，不能再加分力了。这个冯春哪位世家，就是因为你大家不团结，才成个。那这个是血的教训，大家一定要引以为戒。边浪向的余家良实在我问，啥地么大家在那讲，这样的老人辈了那讲，你看石先生布了各路的，对沈德子为哪了吃香烟，没有啥害我。哎哎哎，石先生，你大家在那讲，你总听见过？哥哥，哦，你一声不响，你来了后里，你来了势力呀，你个后娘功夫特吓得我这个真家伙。哦哟，石先生一家苗头们看上去不来着，不能够再不开口着，再病下去了，变成个没人子。那么你定定心心的香烟，烟缸里向一沉，立起身来，哎呀呀！各位同志，各位长辈，哎，闲话讲到现在，听得先生面孔啊有点红的着，再过十之半日，事体在了我身浪做啊是啊，那是我浑身上肌啊讲不清了，就贴到黄屋里向打不清楚啊。不过我发觉个，哎，老实说，真金不怕烈火烧，
神正不怕印子花，事实胜于用笔，数得正，立得稳，哪怕和尚师哥各辈等啊！那个引用句子啥的啊，听得你心里下烦得了，真家伙！我谁管这个阿是了？哎，你都听上去嘛像啥风声，心花满结。既然这么不可上去嘛，风声啊，叫势力大胜。什么呀？余家良封当是自家听错的。哎哎哎，你刚刚的句闲话再来一遍，啥个势力大胜？那表面上像是冯春帮扶营帐，听见枪声三响，但是啊，冯春谁与不惧嘛，这我们看上去嘛，叫势力大胜。势力大胜，你听得你三里红上对了吗？我不得，你刚刚明白，刚刚明白。是啊，该冯春让四口出自事体之后呀，我再三想下去，假使冯春真正有啥个三长两短嘛，我还担不起你，还是。今明年总管我是个长辈了，我讲还是老乡邻，所以呢，我们老子的面皮啊，到日本翻译屋里向去。那么李呢，看了我们面子浪向，李世格到日本人门前去教书，甚至这个牌子啊，并不是部队里向个编制白连营，而是你实施个行伍，实质在身。那么呢，李代我们说，拿冯春啊，是以名单浪向个名字卡特。帮扶营帐呢，只不过是白帮，好好的了，金戈金戈里，枪毙是假，白帮是真。那日本翻译是这样说的了。那么后来到底哪么？这个我倒要轮不到清爽。白帮，哎，搿么白帮嘛，李凤春的人呢？边浪向个李杨梅听说看，哦，我兄弟分析呀、啊，白帮啊，到底真个了还是假个家？以前那个些辰光。过路的台子边上立起来个人，大家一口嘛不认得个，忙忙上上哦，落到乡下市场里向个三老板的，给得了清水三个，哎，还没回过头来一看，哦，认得个，昨日到你屋里向来个，绍兴三人李仁阳个，本来就要寻那个人，是不是急出子眼睛嘛盯牢你的浪口啊？这个诸位，绍兴人道别里向有两句闲话，并不如人。绍兴长的闲话，不能不信，不能信信。即我个，即到日本人搭去讨钱，说好搿桩钱的，我不晓得。不过即我李凤春是本帮，哎，搿桩钱的我都相信个了，即便是好我啦。我有个韩妹一听不开心的嘞，那是胃啊，不过他痛的噻。哎呀，小仙人啊，这不这你这样说起来嘛，我兄弟是对分析了。小仙人啊，你刚刚冯春是白帮分析，那么你个人了老大，哎，哪桩事啊？这桩事的当中有个道理个。啥个道理家？道理当中有个名堂个。我啥个名堂家？名堂当中有个缘故嘞。都那个小仙人烦是烦的嘞，啥个缘故家？
喊个老官有道理个。县长，非是俺绍兴人窝弄了，侬娘说个东西挪未上路个。绍兴长啊，那么个心态，我们不应该。青龙洞的道，心里但请放心，搿桩钱是俺绍兴人肚皮里向吃个油糊蓉了，上上两个奉承辣辣漱口，又老掉。哎呀，搿么绍兴人，你刚子半年，你快点讲出来呢！侬兄弟分析嘛，你个人呢，罗大家。大阿嫂，你们须小心，莫伤悲。听见喜讯来么开心啊！小兄弟，喜讯来么？咱看起来，这个冯春公然是分析，那么你个人到底要上个啥？你那么大家到底要说个地方？哎，咱如果问，咱是失虚心善了，失虚人欢喜骂官子个，那绍兴人还来骂官子，到底要说个地方？哎，我问记住，明日清早啦。我们绍兴人老爹胃口哇。绍兴人聪明个，马拐子也不了得起这。那么到底哪桩事体？请听我问。